不像就是开餐厅的老板那样。来来来，我们的娜娜姐姐就是老师，你看起来像吗？漂亮吗？真的吗？有认识的老师吗？谢谢，很可爱。姐姐，我们可以问一下，为什么你来到台湾就是开这家越南餐厅开多久1年多，然后就是搬来这边已经3年了。？3年，所以这家餐厅是开了3年。对啊，那你为什么在选在真理大学这边开呢？因为学校的话有一个优点就是学生上课的课比较多啊，然后开在社区的话就是客人就是每天平的，很多的，对啊，没有比学校比较好。对啊，然后你这边的价位超级便宜的。对，卖给学生啊。对，像这个排骨饭多少钱？目前是95。你查出来，我超想吃。然后刚刚娜娜姐姐说这个味道什么香味，我说这是越南味。对，这个排骨饭才95，还不到100块。然后来到这边都还可以吃到什么？这些凉拌木瓜丝。对。对，可是它做的比我们那天做的漂亮很多，真的。然后花生也很多。所以小琪姐姐，你在这边你这家餐厅最多人点的是什么菜？大部分就是还蛮多的，就是牛肉河粉。对，我觉得河粉超大一碗哦。对啊。然后就是很多人喜爱的就是红烧牛肉，然后加那个法国面包，它是蘸酱吃的。对，这个是在越南一定要点的，这2道菜是正宗的越南菜。不过这个有点像法国式，因为越南以前比较是那个炖的牛肉，这样子是法国式的。再来，在越南，娜娜姐姐你记得吗？路边摊就可以买到这种超级好吃的，它是法式的越南面包。对，你不要讲的是法国面包，很多越南新娘他们会给你打枪哦。对，这个是越南面包，不是法式的，就是因为它是有加料在里面。以前越南人就是吃这个面包嘛，然后就是可能加炼乳啊，加香蕉在里面。可是自从法国人移民越南100多年，他就加了鹅肝酱。对，我上次你帮我加，很多鹅肝酱，然后再来就加 butter， 就变成非常好吃的法式的越南面包。好，今天谢谢那个我们的小琪姐姐准备那么多菜给我们吃，那我们现在就准备开喽。真的很好吃，你想要先吃哪一个？我想要先吃河粉。好，我要先吃河粉。这是你做的对不对？娜娜姐姐，我又忘了。我想越南了。不要哭。这个太好吃了。可是也好吃。对啊，上面真的很推大家吃越南料理耶。不错。来姐姐，我也很推姐姐吃这个。哇！哇！直接这样沾，这样你沾一下。牛肉的味道。这个好吃。好吃吧？它面包是从哪来的？怎么那么好吃？那我们吃生春卷好了。炸的，这是生的，对，炸的。面是一样的吗？里面是不一样
头，然后虾仁，再来有加肉，然后包春卷皮，再炸。对。这样，你咬一口，来把它包起来，然后再加。我觉得我越来越会吃越南餐。然后你再加那个鱼露，就是非常一级棒，很好吃。我的吃法比较另类。他们这样两个包的东西是不一样的。对啊，这是越南女生的吃法。就是先吃一口肉，还有个菜，就把那个包。然后再吃，我们这是用手来吃，然后沾一下鱼露，好吃，对，沾一下鱼露，对，很好吃。这个是炸的，这个是生春卷。哦，对，这个生春卷呢，就是里面是包米线，可以。加这个沾很多吗？还是看你，因为它已经稀释过了，所以它不会太咸。把它沾多一点。哦，好好吃哦！里面有小黄瓜，它有虾子跟那个猪肉。沙姜好适合哦，真的很好吃。超级好吃。饭就是从小吃到大的，对，早餐就是小米饭，中午就是大的米饭，就是一般的那种。你刚才说它有加什么？香茅，味道不一样。哇，这个你看，它今天包什么啊？它里面是包那个肉团，哇，对，你看里面满满
卜、白萝卜，对，小黄瓜，还有那个香菜，香菜一定要的。越南男子还蛮喜欢吃香菜的。然后那个里面还有另外一种就是卤的猪肉。对，因为我看颜色不一样。不一样的，就是卤的猪肉，然后肉团在